各位，我想问问啊，我们跑男团三位成员在你们的家乡过大年的时候有什么样的年俗？在上海的时候呢，过大年一定要吃团年饭。那团年饭的时候呢，我外婆小时候就会做红烧肉，就是红红火火，然后还会贴那个福字，福到也是红红火火。陈哥，我是个北京人，然后北京人呢过年的时候可以这个用年俗里面的一首儿歌来代替。哪一首？叫糖官祭灶，新年来到，姑娘要花，小子要炮，老太太来见新棉袄，老头要戴新毡帽。哎，好，听着就有年味儿啊。 Lucas， 然后在香港那一边呢，就是肯定会放烟花，对，在那个维多利亚港那边就是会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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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子，对。